因為我哋第二 part 咧係要唱《年度之歌》，咁咧即係可能揾一啲大家心目中好經典啊，或者係一啲本身好脍炙人口嘅歌。Beyond 嘅情人，自然是情是童真，還是意外？有淚有罪有付出，還有忍耐。是人是情是寒冬，藏在眼內。有夜有夜有幻想，無法等待。除了這個咧，就覺得一首你係咩啊？你這感覺有上癮，令人懷念。床前笑聲依然，輕響起耳邊，來對我。挂烟来对你见面，大家快乐始终不变。好想唱呢首啊！我都想唱呢首。咁仲有冇？仲有冇？嗱，呢首我 mark 咗噶啦。可以试下喜帖街嘅，觉得歌词都好有意义，同埋都好经典啦。喜帖街。忘掉爱过的他。当初的喜帖金箔印着那位他，裱起婚纱照那道墙，给一切美丽旧年华，明日同步漆黑。忘掉有过的家，小姐台三把雪柜及两份红茶，温馨的歌景不过借出到期那外妈，等不到下一代是吗？我哋可以唱依然，依然相信将来再必可一起继续昨天浓花。哇！几鸡皮啊！这么困难爱完 ，OK 啊？我留着你在身边，心。仍然很远。OK， 有一首是杨千嬅的《野孩子》，我觉得都 OK 嘅。明知爱这种男孩子，也许只能如此，但我会成为你最牵挂的一个女子。朝朝暮暮让你猜想如何驯服我，若果亲手抱住，或者不必如此。許多旁人說我不太明瞭，男孩子不受命令就是一種最壞名字。我也笑我原來是個天生的野孩子，連沒有幸福都不介意。哇！我覺得呢首都 OK 嘅，呢首都 OK 嘅。仲有冇？我仲有一個提議。你仲有一個提議係咩？係歡樂今宵。歡樂今宵。談情一世。发现愿望极渺小，留下一点距离，换未暗自心跳。欢乐今宵，虚无缥缈，再没余地继续缠绕。哇！我哋真系可以考虑嘅，因为我觉得 Jasmine 系可以唱到呢一首歌。好似上次玉蝴蝶咁啊，佢唱到好佢自己嘅。咁啊，如果冇其他意見嘅話咧，我哋就呢首先。